婚后，我一直没有孩子，被丈夫一家人欺辱，老公和保姆眉目传情，婆婆骂我是不下蛋的母鸡，公公经常不怀好意地盯着我。他们一边像吸血虫一样拿着我的钱去挥霍，一边偷偷把我的维生素换成治疯药，而我像傻子一样，仍然对他们掏心掏肺。恰巧在这时，我家保姆怀孕了。梦中，她怨毒地盯着我，毫不犹豫地把我推下楼。去死吧！谁让你挡了我的路呢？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睁开眼，看到了熟悉的卧室，我猛地跑到梳妆镜前，轻轻地抚摸完好无损的脸。梦中被推下楼的痛苦历历在目，眼里血红一片，嗓子被血块堵得严严实实，碎裂的身体像摔破的西瓜。临死前的那种痛苦深深地刻进了我的身体里，让我浑身颤抖。去死吧！保姆唐思思怨毒地瞪着我，把我一把推下楼。想到这里，我笑着哭出声。杀我上位的小三，想抱孙子的婆婆，推波助澜的老公，猥琐贪财的公公，梦中的一切都如此真实。倘若我继续懦弱下去，这一切恐怕就会真实发生。我握紧拳头，绝不。收拾完毕，我来到餐厅准备吃早餐。保姆思思正坐在我老公旁边，殷勤地给他布菜。吴先生，这是我新研究的虾饺，可好吃了，我加一个您尝尝。那姿势恨不得贴上去。吴克接过盘子，顺便摸了一下他的手，引来一声轻嗔。婆婆见状也不阻止，只是笑眯眯的，让他俩多吃点。唐思思害羞地说：“谢谢阿姨，真像一家人啊。”我冷笑一声，走进餐厅，坐下吃饭。两人瞬间分开，看着婆婆把最后一只虾饺给了唐思思，我开口道：“不是说今天有虾饺吗？怎么没见？”唐思思连忙低头道歉：“对不起，秦姐，我的给您吧。”说着就要把咬了一口的虾饺夹给我。我把筷子往桌子上重重一摔，抱着胳膊盯着唐思思。既然我吃不到，那谁都别想继续吃。唐思思咬了咬唇，马上就要哭出来似的，哽咽着开口：“对不起，秦姐，我马上重新做。”那副我见犹怜的模样，就像是我为难她一样。吴克果然心疼了，转头骂我：“秦璇，你神经病吧？大早上起来你发什么疯？”婆婆也跟着帮腔：“我还没让你伺候我吃饭，你摆什么架子？我儿子吃完饭还要出门上班赚钱呢，就知道给他添堵。”然后安慰唐思思：“思思，你坐下好好吃饭，别理他这个下不出蛋只会发火的母鸡。”唐思思扶着平滑的肚子坐下了。我见此若有所思。唐思思怀孕了。小唐，你吃完饭，领了这个月的工资就走吧。不行。婆婆立刻打断我：“你个没良心的，思思伺候你这么久，你让她走她就走啊？”说的就跟我没付钱一样。我可不想用自己的钱给这条想杀我上位的毒蛇养胎。唐思思抓着吴克的袖子摇了摇，可怜兮兮地说：“吴先生，我不想走，别赶我走。”吴克拍了拍唐思思柔嫩的手：“咱家又不是养不了她，你吓唬她干什么？不走也行。可是我话锋一转，最近投资市场不景气，我这里提不出什么钱，资金实在周转不开，孩子生不出来，钱也赚不来，天天等着吃白食，没用的东西。”婆婆冷哼道：“房子是我的，家里的开销也是花的我的钱，养着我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”我装作为难的样子，给妈买的冰种翡翠手镯马上要打尾款了，
要不这样吧，手镯先退了，退的钱给思思发工资。那可不行。婆婆睁大眼瞪着我，像我要抢她钱似的。儿子，你先给思思发着工资。婆婆转头吩咐道：妈，我一个月就5000的工资，4000给思思，我花什么？吴克震惊了。老公，别担心，说不定下个月就来钱了，到时候不够你再问我要。我安抚他。看吴克一副肉疼的样子，我心里快笑疯了。自己的女人和孩子还是得自己养，对吧？我靠在床头上揉着太阳穴，不知为何，这半个月来，我的头疼得越来越厉害了。一开始以为是没睡好，可现在疼得整夜睡不着。这时，外面隐隐传来说话声：阿姨，我这个月的钱……哎呀，思思，我知道你是我儿子的人，那这样咱就是一家人了，还说什么钱呢？是不是？可是，没什么可是。思思，如果你不想和我儿子过，那你就1分钱都别想拿到。不，阿姨，我的意思是，我怀孕了。真的？哎呦，思思，你真是我们老吴家的大福星啊！你安心在家里养胎，来年给我生个大孙子。可是怎么和秦姐交代呀？不用理她，你以为她每天吃的真是维生素？哼，等我孙子生下来，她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我看着床头吴克给我买的保健品，强忍着出去砍死他们的冲动。原来如此，即使我没有像梦中一样被唐思思推下楼，估计也命不久矣了。最近我头疼的半夜里睡不着，用指甲一遍一遍地抠头皮，抠得我头发缝里全是血，头发大片大片往下掉，活脱脱像个厉鬼。现在想来，这些症状和这个维生素脱不了关系。晚上，唐思思炖了鱼，我以头痛为借口，没和他们一起吃。我已经不相信所有他们碰过的食物了。过了一会，我出去喝水，瞥见婆婆从垃圾桶往外捞着什么。我留了个心眼，喝完水就回房间休息了。小璇啊，这是我特意给你留的，趁热喝吧。婆婆笑眯眯地端着一碗东西进来了。我用勺子搅了搅，发现都是一些鱼肉碎末和鱼骨渣子。我猛地想起她刚才的举动，忍着恶心拒绝：妈，医生说我这段时间不能吃鱼。看你娇气的，吃点鱼怎么了？别听庸医瞎说。婆婆不以为意。我接过碗，没有继续纠缠。妈，有什么事吗？小璇啊，是这样，我最近身体不太舒服，看了个老中医，说我这身体得吃一些燕窝呀、人参啊，还有医院里的医生让我多补钙。这样吧，你最近不舒服，我就不使唤你了，先给我个10万8万的钱，我先用着。我不作声。你什么意思？不想给？我告诉你，别给脸不要脸。你结婚这几年，肚子里一点动静都没有，我没让我儿子跟你离婚就不错了，孝敬我点钱怎么了？要按我说，你这样的给我儿子提鞋都不配，还敢天天给我甩脸子。你们家就你一个丫头，从此以后就算绝种了。你们家的这些钱，不给我儿子花给谁花？我是我儿子亲妈，按理说，你手里的钱都得交给我保管，将来好给我孙子，免得你这个败家娘们到处乱花。我强忍恨意，挤出一抹笑。妈，你说的对，等我朋友把钱打给我，我马上取出来孝敬您。婆婆冷哼一声，得意地离开了。燕窝、人参、补钙。我看着手里这碗从泔水桶里捞出来的垃圾，这些东西最好是你想吃的，而不是唐思思。这天，吴克带着婆婆出去了，1个多月没见的公公又找上门。
小璇啊，上次我投的那个项目赚了不少，你知道的，这种投资不能停，停了就是赔了。公公又来找我要钱了。爸，既然赚着钱了，你取出来继续投就是了。公公的脸一下子就拉了下来。你个头发长见识短的东西，你懂个屁！让你给钱就给钱，哪那么多废话？公公猛地拍了一下桌子。我这个公公是个烂赌成性的赌鬼，还经常在公共场合对年轻女孩毛手毛脚的。被抓到了，要么死不承认，要么破口大骂对方是个贱货，故意把屁股往自己手上凑，讹对方精神损失费。我忘了因为这种事替他道了多少歉，赔了多少钱，可他死性不改。爸，我前2天刚给我妈8万块钱，最近手头是真的没钱了。我故意说道。妈的，不早说！我冷眼看着公公火气冲天地直奔婆婆的卧室，转身回房间了。晚上，我在卧室附带的浴室里洗澡，不经意回头时，看见磨砂玻璃门外面趴着一个黑影，我吓得冷汗直冒。我关上水，穿好睡衣，抓起拖把杆，慢慢靠近那道磨砂门外的黑影。突然，门把手疯狂转了起来，外面响起公公猥琐的笑声：“儿媳，放我进来，给你搓背吧！”我差点尖叫出声。我知道我不能害怕，对于这种变态，害怕只会让他更兴奋。我压着嗓子，努力平静地说道：“爸，等吴克回来，你不怕我跟他告状打断你的腿？”妈的，你求我干你我都看不上眼！呸！公公骂骂咧咧地走了。我瘫软在地，没想到这个狗东西已经变态到现在这种地步，我气得浑身发抖。过了不知多长时间，我走出房间，去厨房摸了一把水果刀。这时，唐思思顶着哭红的双眼走出房间，公公紧跟其后，拍了拍唐思思的屁股，开了2把油，然后笑嘻嘻地走了。看着唐思思已经藏不住的愠妒，我既感到震惊，又有些五味杂陈。戴绿帽者，人恒绿之。古人诚不欺我。客厅里电视的光闪烁变幻，映出唐思思魂不守舍的模样。我觉得这是一个一击致命的好机会。我回卧室把水果刀放进枕头下面，又从保险箱里拿出2万块钱，随便找个塑料袋一装，放到鞋柜上，低头穿鞋。唐思思看到钱一愣。我知道，自从我不给他钱之后，他已经2个月没拿到工资了。他如果再拿不出钱，他那个重男轻女的妈就会找上门来撒泼打滚，他好不容易傍上的靠山就会轰然倒塌。我意味深长地拍了拍他肩膀：“小唐，我出去一趟，你好好看家。”然后我就出门了。半小时后，我进门看了一眼还开着的电视，装作忘了带钱的样子，到处翻找。小唐，我放在这的钱你看到了吗？秦姐，刚刚吴叔叔又回来了，把你那2万块钱拿走了。唐思思强装镇定。等等，你怎么知道那是2万块？我直勾勾地盯着他的脸。唐思思不敢看我，我瞎猜的。我上去直接就是2巴掌，把钱给我，要不我报警了。这时，婆婆和吴克回家了，看着唐思思脸上的巴掌印，吴克二话不说上来就给我一耳光。你个毒妇，你有什么事冲我来，欺负思思一个弱女子算什么？赶紧给她道歉，她是如此的心疼这朵小白花。唐思思刚来的时候，只因为我说了她几句，她便报复我，明知道我对芒果过敏，还是把芒果塞进南瓜里蒸熟，骗我吃下去，让我浑身起疹子，痒得受不了。吴克知道后，也像现在这样二话不说地给我1巴掌。但对于身上长满疹子的我，吴克屁都没放一个。
我恨极了这对渣男贱女。当初结婚时一口一个爱我生生世世，婚后有了新欢就将我弃如敝履。一边说着不能生孩子的女人就是残废之类的话扑我，一边拿着我的钱大手大脚的享受。我忍了又忍，捂着脸把前因后果讲了一遍。婆婆这时过来狠狠推了我一把，指着我鼻子开骂：你胡说八道！你不就是想把思思赶出家门吗？我再就看透你了，你这个贱皮子！你马上给思思道歉，并且赔偿精神损失费，否则就别怪我大义灭亲，报警把你抓起来了！报警！赶紧报警！我在心里狂喊，但我表面上不能显露分毫。妈，算我求你了，别报警，我跟思思道歉还不行吗？我苦苦哀求，还要赔钱，精神损失费、封口费2万块。婆婆得寸进尺，狮子大开口：凭什么？妈，咱们才是一家人，凭什么要让我给外人赔钱呢？我委屈道：不赔钱就报警，别废话。婆婆不耐烦道：刚刚那2万块钱被小唐拿走了，我现在是真没那么多钱了。我哭着解释：阿姨，秦姐也不是故意的，要不这事就算了吧。唐思思自知理亏，也不想报警。思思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人善被人欺，要不是我们及时回家为你做主，你还不得被他折磨死。吴克厌恶地看了我一眼，接着就报了警。吴克，你说的对，小三偷钱就活该被折磨死，你们也跑不了。很快，我们都被请去了派出所。警察很快就问清了事情的原委。青天大老爷呀，我这该死的儿媳冤枉我家思思偷钱，你可得给我们做主啊！婆婆一副泼妇的模样，坐在派出所里拍大腿。警察皱眉：你家思思是谁？她是我家保姆。吴先生搂着思思回答。现场突然安静，问话的警察有些同情地看着我：秦女士，请问你有什么证据可以证明丢钱了？他有个屁！他又没开天眼，怎么知道这钱是思思拿的？纯粹是污蔑！赶紧让他赔钱！婆婆的唾沫星子满天飞。警察看婆婆的表情更加匪夷所思。我开口扔出重磅炸弹：警察同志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我家电视这段时间一直是开着的，当时推销员跟我说过，只要电视打开，他附带的摄像头也会开始工作。我拿出手机，我现在就找一下记录。唐思思吓得脸都白了，她哀求着说：阿姨，我们私了吧，不用这么麻烦。婆婆还想贪我的钱，一点都没松口。结果出来了，钱就是唐思思拿的。我往前查看记录，发现那些燕窝补品都进了她的嘴。我惊呼：这是我给妈买的补品，你知道多贵吗？你就偷吃，赶紧都赔给我！婆婆撇撇嘴：赔什么？我突然想起来了，这钱是我让思思拿的，你有意见？还有这补品是我给思思吃的，你少在这里给我指手画脚。说完就往外走。我不可思议地一把拉住想跟着跑的思思：不行，无论如何我今天一定要让这个贼坐牢。唐思思被我拉了个趔趄，婆婆看到她差点摔倒，扑上来一脚把我踹开，护着唐思思说道：你个贱人，别想伤害我孙孙！我不敢置信地看着唐思思的肚子，转身一脚踹到吴克的子孙根上。我的房子给你家住着，我的钱给你家花着，你竟然敢在我眼皮子底下出轨，连孩子都有了，谁给你的胆子？吴克疼得满脸通红，还想还手，结果被身后的警察按住了。你有钱怎么了？
有钱你也得眼巴巴地求着我娶你，像条狗一样求着我花你的钱。有钱你也生不出孩子，你个不会下蛋的母鸡。你生不出孩子，总不能让我老吴家绝后吧？看着吴克嚣张的模样，我气得浑身发抖。上辈子真是瞎了狗眼才会看上他。唐思思还在那里抹着眼泪：“秦姐，求你了，我和吴克是真爱。”行，那你跟唐思思过吧，我们现在就离婚。从今往后，我的房子、车子和钱跟你家再也没有关系。不可能，你个贱人！婆婆指着我鼻子骂，想扑上来被警察拉住了。刚刚还想打掉我亲孙子，现在还想把钱拿走。我告诉你，你嫁给我儿子，不论你离不离婚，你生是我吴家的人，死是我吴家的鬼。自从你嫁到我们家来，你的钱、你的房子都是我们家的，和你再也没有关系。我被这娘俩的不要脸给震惊了。你们是想逼死我？活不下去就去死啊！我巴不得你现在就死，天天在这儿装什么？你秦家生不出儿子，算是绝后了。你秦家的东西都是我的，你哪来的底气在我面前耀武扬威？我深吸一口气，警察同志，你们都听到了。万一我在离婚之前出了什么意外，和他们3个人脱不了干系。还有，唐思思必须把钱还给我。3人骂骂咧咧地说回家拿钱，然后就再也没回来。都已经听到这里了，记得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吧，制作不易，我们故事继续。所有人都把我的拉黑了，连入户密码都改了。好啊，玩无赖是吧？我正好趁此机会休息一下，想一想下一步怎么把婚离了，把房子拿回来。毕竟现在离婚，吴克确实可以分我的婚内财产。我思索再三，打了个电话：“王哥，我这急需用钱，有个房子想跟您谈谈价格。”周六一早我就接到了婆婆的电话：“你凭什么卖我家房子？”她破口大骂：“你个畜生！想把我们赶出去，没门！”电话那头还有公公的骂声和唐思思的哭声。看来王哥动作挺快，房子是我婚前财产，我想卖就卖，你管不着。我轻描淡写的态度把他气个半死。哦，对了，王哥以前是在道上混的，下手不免有些没轻没重，您多担待。那我们住哪？我孙住哪？你是想逼死我们？你们爱住哪住呢？住天桥底，住下水道，住老鼠洞，住蟑螂窝，我都不管。你儿子不是挺能耐的吗？让他想办法。然后我就干净利落地挂了电话，主动把对方拉黑。不出所料，当晚我就接到了吴克的电话：“小璇，我想你了，明天我们见一面吧。”我冷笑：“可以呀，那就警局对面的咖啡馆见。”想我了？笑死！是想我的钱了吧？小璇，几天不见，你都瘦了，肯定没照顾好自己吧？你现在住哪？我让妈和思思来照顾你吧。吴克的眼里闪着算计的光，还以为我傻呢。我懒得跟他掰扯，直接打开天窗说亮话：“没钱了。思思月份大了，妈还要照顾她，爸又拿不出钱来，我实在没办法了。”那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翻了个白眼。小璇，我知道你是世界上最温柔、最善良的女孩子了，你忍心让我爸妈那么大年纪居无定所，让孕妇挺着大着肚子出去工作吗？吴克振振有词，引得周围的人连连侧目。我不屑地撇撇嘴：“吴克，我知道你是世界上最不要脸、最恶心的男人了，赚不到养小三的钱，直接承认自己没本事不行吗？还来道德绑架，要求你老婆给你养。”周围的人嗤笑出声：“吴克，不是想道德绑架我吗？
有本事咱就把话摊开说，看看到底谁才是那个道德败坏的人渣。吴克低下头，握紧了拳头。我警惕地盯着他，不会说不过就动手吧？我可是专门指定警局对面的这家咖啡店，吴克不会这么没脑子吧？半晌，吴克打破沉默：“你到底怎样才会给钱？离婚，给我一套房子，再加20万。做梦吧你！吴克，现在你有2个选择：第一，不离婚，空着手滚回去当你的大孝子、好丈夫、好爸爸；第二，现在跟我去离婚，离婚证到手后，我给你2万块分手费。”看着吴克通红的双眼，我继续补充：“别想着杀我继承遗产，那天在警察局警察都听到了，我只要出事，他们就会怀疑你家。况且我也找好律师了，死后所有的钱都会捐出去，你1分钱都拿不到。现在你可以选了。”毫不意外的，吴克选了2万块。我满意的弹了弹红本本，爽快的把钱转了过去。从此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。希望你的孩子顺利降生。我衷心地说，毕竟这孩子如果生不下来，才是真正的可惜。上一次头疼是什么时候？医生问。应该是1个月之前了。我回答。你的检查结果没什么大问题，暂时不用药物干预，多锻炼身体，早睡早起，少生气。1个月后来复查，我刚出医院门诊大楼，就看见一个熟悉的身影快速从我身边跑过，手上还提着大大小小的袋子。吴克，看样子孩子已经生了。我勾勾唇，有这等好戏，还不得跟上去看看？思思，这是我特意根据老家的土方做的10全大补汤，催奶可有效了，你赶紧趁热喝。婆婆一边满脸油光地啃着猪蹄子，一边劝道。唐思思看着碗里一股怪味的汤药，又看了看婆婆手里的猪蹄，然后用渴求的目光瞅着吴克。看这可怜巴巴的模样，吴克果然心软了。妈，这汤要不还是别给思思喝了吧，她不喝这个怎么下奶？我孙子可不能喝外面那些奶粉，又贵又没有营养，都是骗钱的。婆婆不屑地说，然后转头看向唐思思。你喝不喝？不喝你就没饭吃，真是惯的，一个只会伺候人又不赚钱的，挑什么挑？看着唐思思一边干呕一边喝汤，我心里冷笑。原来吴家生了孩子后的女人才是最没有价值的。唐思思这就受不了了。之前给我下毒的时候，没见你这么委屈呀。我和吴克刚结婚的时候，因为我要经常加班，长期饮食不规律，所以经常会胃痛。小唐，给我做点好消化的东西。唐思思正在看电视，装作没听见我说话。听不见就滚去医院治耳朵，我家不用废物。我警告他。唐思思吓了一跳，黑着脸进了厨房。10分钟后，一盘炒豆角端上了桌。我尝了一口，立刻就吐了出来。豆角没熟，豆角没熟，你想毒死我？我质问他，怎么有毒了？分明是你整天看我不顺眼，想找我茬。唐思思有些不耐烦。秦璇，你又发什么神经？婆婆闻声赶来骂我。唐思思红着眼迎上去告状。阿姨，我好心给秦姐炒菜吃，秦姐说我故意下毒害她，你个毒妇！思思这么好的女孩，你还欺负她？我告诉你，等我儿子回来了，我一定要让他把你赶出门。婆婆张口就骂。我没有辩解，端起那盘豆角就倒进了唐思思的嘴里。既然你觉得半熟的豆角没毒，那这盘你就给我吃干净。唐思思吓坏了，一边挣扎一边往外吐。
你个贱人干什么？婆婆冲了过来，给了我一巴掌。我抓起剩下的豆角，捏着婆婆的脸往她嘴里使劲塞。这么好的东西，你们娘俩不一起分享，真是可惜了。我冷笑着仔细看了眼病房，公公不在，演员没到齐呀，只能改日开场了。我在会所谈完生意，恰巧碰见公公从楼上被人拿棍子赶下来。老不死的没钱，赌什么赌？一群凶神恶煞的人啐他。我冷眼看着这一幕，公公刚想回头骂回去，一抬头发现我在这，连忙跑过来。不长眼的狗东西，看到外头我儿媳那辆车了吧？公公指着我的车，我就赌这个。我厌恶地打断他，去包厢说吧。包厢里，公公点了一大堆，吃得狼吞虎咽，一看就是好几天没怎么吃饭了。你们店最贵的酒，先给我来3瓶尝尝味。酒足饭饱之后，公公打了个长长的饱嗝，缩着手指头。小璇啊，你刚才也看见了，我现在这个投资是真不能停啊。我没理他。嘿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不想给钱是吧？公公恶狠狠地盯着我，突然猥琐一笑，反正我儿子没在这，你让我爽爽我就放过你。我胃里一阵翻滚。听说你最近又骚扰女生了？我强忍呕吐的感觉，问道。放屁！那群骚货就知道勾引男人摸，这难道还是我的错？我点点头，发了个消息。接着，门外涌进了一帮眼神浑浊、肥头大耳的中年男人。你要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敢碰我一根手指头，看我讹不死你！公公慌了，打人是犯法的。我站起来，看了一眼领头的人。我公公年纪大了，搞不了太刺激的，但是确实有2分姿色。给他多拍点艺术照，好好伺候他。说完，我转身就出门了。接着，门内传来了猥琐的笑声和一阵阵杀猪般的喊叫：“你们这是犯法！这话可不能这么说，不是我们哥几个故意上手，分明是你主动勾引在先嘛！别过来，别过来！”我畅快地深吸了一口气，拨了个电话：“王哥，今天谢谢你，算我欠你个人情。”“哎呦，客气啥呀，大妹子啊！上次那房子哥真的赚的有点多了，今天这些算是你王哥送你的。”寒暄2句之后，我挂了电话。包厢里所有的消费记在吴先生头上。叮嘱完，我扬长而去。这次虽然没真让老头子身体上吃什么苦，但是精神上就不一定了。被摧残完，又没钱，这不得去找婆婆和吴克。看来演出的最后一幕马上就要上演了。这天，我故意在唐思思病房门口转悠，碰到了婆婆。“你来干什么？”婆婆先是一愣，然后又亲热地拉着我的手进病房。病房里，公公一直死缠烂打地问吴克要钱，看到我进来，突然就不出声了。婆婆瞪了一眼坐在床上的唐思思，拍拍我的手：“不瞒你说，这个唐思思就是个贱骨头，不会赚钱，也不会省钱，天天就知道伸手要吃要喝。吴克一直惦记着你，我知道你心里也有吴克，这不，孩子也有了，你和吴克一起好好过日子吧。孩子是我生的。”唐思思的脸色越来越白，不可思议地看着婆婆：“没说不是你生的，你除了生孩子还会干什么？好吃懒做的玩意！”婆婆骂道：“小璇啊，你看我大孙子多有福气呀！只要你跟吴克复婚，你就是他亲妈，我们一起住在大房子里，还是一家人。”婆婆笑眯眯地说：“以前的事就一笔勾销了。”我淡淡地笑着：“一笔勾销？我恨不得置你们于死地，你们却要我既往不咎。晚了。”
看着孩子手环上标着 A 型血，我想起唐思思说过她是万能血。唐思思是 O 型，吴克是 B 型，按理说生不出 A 型的孩子，可架不住公公是 AB 型的呀，证实了猜想。我心情大好，瞥了一眼自从看见我就一直装哑巴的公公，我伸出手逗了逗孩子的小脸，当着医生护士的面对着吴克似笑非笑。吴克，你硬不起来还能生下来孩子，真是老天保佑了。现场突然安静，大家都愣住了。没等吴克反应过来，我又接着说，这孩子的长相比起爸爸更像公公，吴家真是好福气。看着吴克铁青的脸色，我一把拉起装死的公公向他推过去。你真是有个好爸爸，怕你生不出孩子，就让你的女人给你生了个弟弟传宗接代，真是感天动地的父爱呀。吴克气得直哆嗦，手指着公公一句话都说不全。我继续补刀。你也真是大度，从不计较这些，那你未来好好照顾自己的亲弟弟吧，毕竟你不举，这孩子是你家唯一能传承香火的人了。我笑得愈发灿烂。思思啊，不是我不帮你瞒着这件事，毕竟孩子血型在这里，早晚有一天纸包不住火的嘛。婆婆反应过来，看着唐思思躲闪的神色，疯了一样扑上去扇她的脸，扯她的头发。你这个贱货，勾引我儿子就算了，还勾引自己的公公。婆婆咬牙切齿地骂道。思思无力躲闪，只能一边挨打一边无助地喊，吴克，救救我，事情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说，我是有苦衷的。吴克里都没理唐思思，大喘着粗气，转头抓起孩子就要往地上摔。你个孽障！公公一把抱住孩子，你敢？吴克，你不行，你爹我还行，你传承不了香火，我这个小儿子可以。吴家总不能因为你绝后了。我畅快地看着这一幕。吴克，这句话你不是经常拿来劝我吗？怎么放到自己身上就受不了呢？吴克红着眼，大吼一声，抡起拳头就往公公头上砸。你这个老变态，你怎么下得了手？怎么，心疼了？不就是个伺候人的保姆，伺候谁不是伺候？反正你也没那个本事，让他生不出孩子，我玩玩怎么了？公公躲闪着。病房门口来了不少看好戏的群众，小声吃瓜。哎呦，爹给儿子戴绿帽子，真是稀奇。可不是，孩子都生了，这儿子可真够窝囊的。听说这个儿子是个阉鸡，怪不得人不行，别怪路不平。吴克听着周围的嘲笑声，发狠一般抓起公公的头往墙上撞，一下两下，白墙上很快沾上了血。公公一开始用力挣扎，最后也渐渐没了动静。周围的医生护士没有一个敢拦的，毕竟谁也不想被殃及池鱼，受无妄之灾。这时，医生叫的保安冲进病房，把两个人分开。我站在门口，看着医生们急忙抢救，我默默退出人群。经过今天这一役，公公不死也得残废。吴克坐牢是铁板钉钉的事了。至于婆婆和唐思思，我毫不担心。如果婆婆能让唐思思好过，我把名字倒过来写。1星期后，我收到警方传讯，婆婆死了，唐思思疯了。我有些惊讶，我以为这两个人得相互折磨好长一段时间。原来那天的闹剧让公公不治身亡，吴克也被刑拘。婆婆拿着吴克剩的钱扬长而去，丝毫不管停尸间的公公和没钱缴费的唐思思。唐思思费尽心机，婚也结了，孩子也生了，最后1分钱也没捞到，反而多了一个拖油瓶。一天半夜，
唐思思撇下孩子偷偷跑了。2天后，婆婆死在了出租屋里。警察说，婆婆找到唐思思后一直辱骂她，还拿剪刀划伤了她的脸。唐思思看着镜子里满脸是血的自己，受了刺激，发疯似的把剪刀夺过来，一把刺进婆婆胸口。婆婆当场毙命。审讯室里的唐思思大哭大笑，模样有些癫狂。真好，都杀过人，多么般配呀！那就奖励你，和吴克当一辈子恩爱夫妻吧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